今日もすっぴんですね。あんにょん。今日もすっぴんですね。すっぴんパンです。すっぴんなパンです。すっぴんです。すっぴんです。こんばんは、みんな。まだいるよ、私の指。まだいるよ、ちゃんと生きてるよ。今日もすっぴんですよ。すっぴんでーす。あー、最近肌の状態はいいので、あんま化粧したくないから。最近肌の状態はとってもいいので、哈喽大家。今天想做什么吗？今日はですね、等一下想要稍微化一点淡妆，然后有在想要不要拍 reels， 在想要不要拍 reels， 多高？不然应该就是读书，最近很忙，都没有什么时间读书啊。熊玻璃，就是先化点淡妆，然后看有没有要拍入的时间。库存应该都没了，其实有库存，只是我觉得拍不够好，所以就没有发，这样，所以可以学一点别的东西，这样，想学一点别的东西，之前不是都在 48 拆链机，就是看要不要继续那个拆链机。我还有一些贴文库存可以发，所以大家不要担心。是 Reels 之前拍的库存都不是很满意。今から化粧します。簡単な化粧します。まずは顔マッサージをする。マジすっぴんです。今完全にすっぴんです。哦，我礼拜六会去高雄的哈马星冰献祭，大家会来吗？虽然我有半投票了，但是大家会来吗？
久违南下的表演。そうよ。久々の高雄。ワクワク。マジでワクワク。很兴奋耶。应该说这个算是我第一次公开商演耶。就是有对粉丝开放的公开商演这样。So, 以前都是尾牙或者是那个校唱都没有开放对外，就是都是人家自己的活动。校唱不算啦，校唱真的不算，校唱不算商演，校唱那个是跟人家合作，那是跟就是跟那个校唱主办方合作这样，它是一个厂商这样，所以跟商演有点不一样，就它不是一个单一的 case 这样。不是第一次吧？是第一次啊。你数数看以前的，你数数看，动物那个是公益啊，那个是公益，那个没有这个的。这个周末的应该是第一次有这个了。そうよ、初めてですよ。初めてですよ、みんな。あ、那个是公益啊，那个动物的那个是公益活动，那个是公益活动。那个是没有这个的，所以所以那个也不算是商业行为，这样懂吗？有分，好吧？反正是我第一次看到，真的假的？他说习惯用粉底液吗？但我是用粉底液。これ使っております。これ、ヒットミーのやつ。ヒットミーの一番白いやつを使っております。でもね、就是像粉底液，他们是用，就是是用气垫粉饼拍开。是用这颗气垫，就是它其实是气垫粉饼的那个替换的那个，就是替换用的粉扑。但是因为这个粉扑就是上妆很服帖，所以我都是用这个上。安いですし。前面讲那个也没有分得很细，简单来说就是有没有这个问题嘛。就是这个礼拜六是第一次有这个的，好不好？哇酷哇酷，应该有吧。
应该可能，我觉得应该有吧，是吧？有没有手指爱心，好不好？重点是有没有手指爱心。对啊，有没有爱心的问题？那种就是没有对外开放的那种，通常有爱心，但是就是你们也看不到。对，啊，校唱就是没有爱心。对，有没有手指爱心是很重要的。当然是先拍粉底液，然后我遮瑕通常不用遮瑕液，我就直接用遮瑕膏，因为我懒，因为我懒得再买，而且我觉得遮瑕液就是已经很厚了，我如果再上遮瑕膏，那个妆会厚到一个爆炸。嗯，直接用遮瑕膏，然后遮那个局部的淡斑。遮局部的斑，嗯。他们用的化妆品都感觉很好用，哎，为什么？它是滤镜吧，亲爱的。ただの会社ですよ。そんなお金はないから。そんなお金持ちじゃないから。ただの会社です。差不多可以代言了。我用的是粉底液，是这个 Hitomi 的，然后粉饼粉扑是用这个 Clio 的。这个定价好像300多，然后一瓶可以用超级久。然后这个粉扑一个我记得好像是70块，然后我也是都用很久，因为就是洗干净然后再用。然后再来遮瑕膏是用就是大家都用的 CanMake。CanMake 使っております。然后再来粉饼，就是定妆的蜜粉饼，就是通常是用 Hitomi， 也是用 Hitomi 的。这个是新款的，就是一样是 Maybelline 的。然后它涨价，就是新款是399，但它最当初就是便宜的这一款有特价一阵子，是210块、220块就买得到这样。但是基本上色号都一样，是最白的，是100。是110，色号都是110的。上舞台是自己化妆吗？是自己化妆哟。应该说是要看，看什么活动吗？什么时候会有姐姐化妆？什么时候会有姐姐帮忙化妆？看看。深血吧，然后 MV 这样，但是平常演唱会的演唱会啊，跟自己日常去
就是去通告啊什么的，通常都是自己来这样。然后我其实手法也有差，就是蜜粉饼通常就是沾了粉之后，第一个一定是先沾黑眼圈这边，然后再把多的拍开。公演会有姐姐，就是公演会有老师跟妆发姐姐在，但是他们只是负责就是帮我们夹那个发夹，然后在我们就是换装中间头发乱的时候，然后帮我们整理发型，所以其实基本妆发都还是我们自己要完成。王宇什么时候播出潘这边知道吗？我知道，但是我不知道可不可以讲这样。那我还是装作不知道好了，我不知道。演唱会的时候就是通常是这样，就是公演的时候通常就是妆发老师都是来帮我们夹发夹，然后做一个简单的就是头发的整理。然后通常如果是演唱会的话，演唱会你就可以就是请老师做比较多造型，就是但是要排队，就是我们都会，我们只要听到中华老师来，然后我们就会去跟工作人员姐姐说，姐姐我要排队，然后姐姐就会发号码牌，你是一号，你是二号，你是三号，然后就是你自己要去追踪说，请问现在轮到几号了这样。然后工作人员姐姐就会跑遍休息室，然后讲说现在到三号，赶快来哦这样，要取号的。然后就是演唱会的时候就是老师会帮大家加亮片啊之类的，就是让大家的妆比较好那要高一点，但是基本的妆法还是我们自己要用好。所以我通常去找老师就是只会是找老师弄发饰，然后或者是我头发自己卷不好，就是如果我那天想要卷发的话，我通常会找老师，因为速度会快很多。我如果自己弄卷发的话，我可能要弄一个多小时哦，发量太多。好像在看中医。对，自己卷真的很难对称，太困难了。而且就是你要知道电棒烫贵跟便宜还是有差呢，就是老师的那种电棒烫那一支都是什么5000、10000啊什么的，拜托那品质真的有差好不好。然后他在用的那个头发保养品也是都不一样，这个还是有差哦，就是你知道能用的就一定要赶快想办法用上这样，人家专业用的东西不一样对不对。所以当然要就是趁可以找老师卷头发的时候去卷头发，这样一定要排一下，不排就是亏你知道吗。还有那个亮片，你如果说自己装，就是虽然我自己装化的很好看，可是当大家都有贴亮片的时候，然后你如果不去排个队贴个亮片，感觉就很亏对不对。然后我讲什么，就是我的眼妆都是用这一盘，这个是 Etude House 的面包盘，很有名，然后最近虽然是在特价600多一盘，但是这一盘真的可以用很久。我最近有在思考包，就是趁着最近快要领这个了，就是可以再去买一盘新的，因为我已经用掉一半以上。然后再来我画卧蚕也是 Etude House， 这支100多块，100出头，就是亮亮的卧蚕笔这样。我是用香槟精，然后如果要上通告之类，就是画比较含那个稿的话，就会加白色在正中间这样。
然后再来卧蚕，就是光是打量不够，就是因为我没有长卧蚕，我天生没有长卧蚕，所以我还要再用这盘。这盘好像听说是超贵，但是因为就是这个什么 Beauty Maker， 就是 Beauty Maker 的眼影盘，但是这盘通常就是被我拿来打，被我拿来打阴影用的，就是其实这盘是学姐的，但是她后来没有再用，所以就给我用这样，所以其实这盘没有花钱这样。然后通常就是用深一点的咖啡色，然后拿来画卧蚕的阴影这样。是每天都会做的事情，已经是 Mynity Make 必备。好康多多，都能搞定。好康又便利，远传最给力，最好是很给力啦！你要确定是真的很给力哦。卧蚕妆真的好看，每次都忍不住狂看。学姐给认识吗？不给认识哦。然后再来是眼线笔，眼线笔是花样美姬的，花样美姬从以前 cosplay 到现在都屡试不爽，永远都是用这一支。以前是用黑色的，现在都用咖啡色，就是看起来比较柔和一点。我就是远传呐、啊。讯号超烂，讯号超。眼线是看心情画的，每天画的形状不一样，是看心情跟手感画的。就是我眼线通常会画的比，这是我的眼尾，但是通常我会往上画一点，就是让整个眼睛看起来开一点这样。对，就是每个人眼型不一样，然后我不会画内眼线，我只画眼尾这样，就是让眼睛看起来不那么重。每个人的眼型不一样，有的人像很多可爱的人，就是可能会画量产的，或者是画吉利美格，他们就会在这里再画一条下眼线，就是在这里往外画，往这里往外画，往这里往外画的话，就是让眼睛看起来更大，就是让整个眼睛是往下走的，就会看起来很大咧咩，就看起来比较楚楚可怜的感觉。但是就是我比较不是那种类型的人，所以我不会画这个下眼线。开个冷气。然后再来是就是还没有画鼻影，我通常鼻影只画三角形这样，这里的三角形。不要再欧米了，为什么每天都在欧米，真的不开心。我只画这个三角形。不好玩啦，吵死了。再来，偶尔要上通告或是夸张一点的时候，通常这里也会画鼻影，这个地方
这个三角形就是像那样。鼻子看起来挺一点，反而不是画这里，就是我不喜欢那个叫什么鼻翼看起来太明显，所以我通常都画在这个地方，然后会往下画一点人中，就是把人中缩短，因为就是我的人中很长，所以我通常会想办法把人中缩短一点，然后我唇膏通常也都会再往上画一点。嗯，健身房刚好妆是自己画的啊，当然是自己画。然后亮片如果想要多一点的话，通常就是会用海绵棒另外一边，然后粘，然后画在眼皮的正中间，这样往上刷个两三下，但是直播也看不出来，呵呵。然后会在眼尾再加一点亮片，这里。记住美股就是先用橘色打一点底，然后再刷一点红色上去，腮红也是看心情画，就是看今天要眼下还是要脸颊，这样每天的心情不一样。然后我的腮红也是很胡子腻，就是 can make。眼尾加亮片是学林忆云的，直接讲。之前看他都会加，然后我觉得效果看起来很好，然后就都会跟着加了。然后再来是打亮，这颗是1028的，面前的是。然后画在鼻峰跟这里，这里跟这里，然后稍微连线的把它刷开一点，这样。然后刷一点在这里，这个地方看起来就是会有肌肉感，然后再来会稍微用就是。会稍微大范围刷脸颊这样，看起来就会有点直角感。然后如果手上还有剩，就会这里点一点。晨风点一点，还有什么没有画？好像只剩睫毛膏是吗？你的睫毛膏去哪里了？なんでないの？なんで？あれ？え、まつげ？え？え？マスカラ？マスカラ？也是1028的，都是趁它特价的时候买的。但这是红管，红管很好用哦，红管。但是红管不推荐，完全不推荐日常。如果你是日常要用的话，就是用粉管就好，就是纤长型。但是这一支是。
粉管就好，粉管就很好用咯。之前有一段时间想跳槽去花样美肌，但用了之后就觉得不好用。刷睫毛膏就是要有耐心，先一根一根刷好之后，然后再刷。我其实没有想到会轮到我上唇膏，因为照那个站位号码来讲的话，我是十号，基本上就是通常六个的话，通常也不太会轮到我这边来，就除非前面有四个人没有办法上唇膏这样，所以我有点意外是我去，那我也很开心，就是有把握机会这样。我觉得那天表现的还不错。这也是第一次穿六单制服去上通告，很开心啊。然后人家工作人员超照顾我们。那天妆化的超好看，像我那天起床，我弄头发用了一个多小时，快两个小时。我真是我弄妆发就弄了一辈子，真的。然后而且我还要顶着那颗头出门，我真的觉得非常之羞耻，非常之尴尬，就是一直被侧目的感觉，你知道吗？而且还是彩色糖葫芦，我真的是彩色糖葫芦哎。非常之害羞，然后我就想说我要戴渔夫帽出门，结果渔夫帽戴不下来，你知道吗？因为被两边的糖葫芦卡住，超霸气的。我说最好戴个渔夫帽，不要让我跟人们对上视野，就没有戴不下去。鸭舌帽当然也是，啥都戴不起来。嘿，非常浓密的睫毛在这里。点是偶尔会看心情，会画下睫毛，但是我下睫毛只画最旁边这几根，前面都不画，我都画旁边。今天心情画这样，完了耶！上妆就可以喷定妆，定妆也是最便宜的那一罐，是高丝的。
们好像已经会跳啊，就是会跳啊，就是有学啊，只是我就是没有拍 reels， 没有空拍。Yes。今天的眼妆 this， 今天的妆 this， 终结孤独 ，Lit Match， 不止社交 ，Lit Match。水当当 this， 画完了 this， 其他化妆品就是有很多产品都是哦，我会看到，然后我就觉得很心动，但是我想一想，我就觉得天哪，我一定懒得用，而且我一定用不到，就是我也不太知道为什么还要再加这个东西的那种感觉，就跟那个就是睫毛不是有很多产品吗？但是我都画了这一管之后，然后我就有点，就是画了这个1028之后，我就有点不太知道我买其他睫毛产品要干嘛，所以我就干脆都不买了。可是我那个我平常用的那支，我平常用的那支，那个叫什么唇釉已经用完了，所以现在卡在一个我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的状态。就是我最近开始挖以前买的唇膏出来用，但是颜色其实不够，你知道吗？就是你直播上看都会很浅了，就打光之后就更浅，最近很头痛，就是我不知道怎么再加深自己的唇色。要去买新的吗？可是最近都没有特价，最近都没有特价。年轻女双十一项目到手，我没有买过专柜的，我都是涂这支 Maybelline 的807这支。这支应该是我整个柜子里面最贵的，但其实没有很贵，没有超过300块。对，我平常用之前都是用 Too Cool for School， 然后 Too Cool for School 的都是买特价的，所以都是100块。专挑100块的时候买，然后我遇到的问题是说，就是那个，我前两天为了上通告，然后我就挖了一支以前用的 Maybelline 出来涂，然后我有好好用酒精清洁，但是好像真的放太多年了，所以我现在嘴上其实有一两个疱疹 base， 就是大家过期的唇膏真的不要用，但是我看不到啊，保存期限谁看得到啊？就是。在你拆开包装的那一刻，你就不知道它的保存期限什么时候了。但是，反正它是对我现在困扰是，就是我好像没有
那种亮红色的可以涂，就是你看出来我现在嘴唇掉都是比较暗红色的感觉，可是我其实比较喜欢亮色的。对，然后这支 lip gloss 是那个也是 Etude House， 就是 Etude House， 然后这支也快过期，这支到2023年的1月就过期了，这个还有贴着。然后就是这个就是它不能单擦，它单擦会很恶心，有点丑，就是它是不均匀的那种 lip gloss， 所以它一定要叠擦这样。所以我最近在物色新的便宜的唇釉，对，我喜欢用唇釉。然后刚刚有人问阿潘会跳60单吗？我会跳，会跳的。怎么没有说久违唇蜜会有风险？很有风险好吗？久违的会很有风险哦。久しぶりのリップグロス非常危険ですよ。めっちゃ危険ですよ。不好玩啊，所以不要玩啊。那天凌晨有时候很日曜本铺折价券，可以赌赌看哪一家的 ATM， 哪一家 ATM， 我只有赌过海昌。散差的是，请大家推荐我便宜又好用的、好看的唇色，お願いします。おすすめお願いいたします。然后怕有人不知道，再说一次，这一盒是我跟 Doris 老师买的，他送我6折。也是便宜的牌 ，Wet and White。我比较想知道，对一般女生来讲，便宜的唇膏袋是多少算便宜？对我来说，便宜是100块。我有一阵子用过 Pony 的，我把 Pony 的用完了 ，Pony 的也是100多块，然后我用完了，这样整管都涂光了，这样。200耶！我来查查这个是什么，我先来查这个是什么 ，Wet and Wild， Wet and Wild，
皮购物。What and what？ 真的假的？这贵的唇膏我没有用过哎。超便宜的吗？真的假的？这个好用哦。For you 唇膏。好，会记得的。谢谢你们推荐。我存起来了，我会去买的。爱死你们了！天哪，我真是超级需要这种便宜的东西。很便宜耶，199，救命，199好耶。可以耶，小三每日也有卖，好，可以。谢谢你们。Wet and Wild 超巨便宜，超巨便宜，所以我从来没买过。有点，那个反而是便宜到我有点害怕。唇釉还不错，有一点点干，偏雾面。我喜欢雾面的，我没有擦过亮面的，我很少在擦亮面唇膏。大家应该多多少少注意到，我其实没有那种扑腻扑腻的那种唇膏习惯。期待潘的新唇膏开箱，耶！我来挑挑看 Lip Gloss， 虽然我很希望我没有忘记，应该是没有忘记。我会努力记得的，好吧？是什么啊？复习一下。应该是可以的。不知道为什么要这么生气。
道为什么。这个舞步真的是不懂。一瞬间画风突变。就是忍不住会想把它学完的那种程度，真的是很好听，超喜欢欸。好的，所以我们真的要拍 Reels 是吗？哎，等我看一下哦，那时候叫什么？明天早八，救命！明天早八你还在这儿没有啦？很烫土，很烫土，好烫！救命！怎么跳啊？忘记了。团空而已，一片。我跟你们分享，我今天在扭蛋，应该是我前几天扭蛋就已经翻车好几次，不开心哎、欸。事情是这样，就是呢，今天原本是打算就是扭一颗就好。开耶，没有扭了一整台。我先给你们看系列图，就是呢，我想说看到这个三丽鼬非常可爱，然后我想说，哎，可以扭一颗吧，就是这个系列，你们看，就这个系列啊，就是如果说我扭到 Hello Kitty 就是妈妈喜欢，然后扭美乐蒂就是我喜欢，然后如果扭到帕恰狗的话，我可以给林依云，然后如果我扭到布丁狗就可以给布丁。结果我扭到了什么？
然后呢，再来妈妈就说，那换他扭。然后上诉之后的结果，我跟你说，我们上次扭另外一个系列，我们上次扭另外一个系列，然后事情是这样，那个系列呢，就是也是三立哦，然后我想说，哎，这个很棒啊，就是这个有耳狗。然后有耳狗，然后又有 Kitty， 然后又有双子星两只，然后又有帕恰狗。哇，哎，这还不错哎。然后妈妈说好，那你扭看。然后就扭了第一颗，哇，出来！我就想说，嗯，会不会是帕恰狗呢？就拿出来，嗯，帕恰狗好可爱啊，至少帕恰狗很可爱，没关系，帕恰狗好可爱啊。然后结果后来想说，好吧，那再赌一次啊，出来是双子星的弟弟耶，哇，好可爱哦，好哎，好哎。好诶好诶，感觉至少没有重复，我们要不要再赌第三次？好，第三次扭出来，哇，又是双子星的弟弟耶，没有关系，我们重复就两颗嘛，没有关系。好，双子星团里应该有人喜欢，我送一颗给团员好了。然后我们就想说，好吧，那换我好了。我就想说，就是趁妈妈不注意的时候，我就想说，那我去扭，就是我就去扭，我想说我可能可以帮他扭到别的角色，就至少。不要停在这个重复的地方，哦，重复两颗不会重复第三颗吧？就扭，当然双子星的弟弟哟，我们有三颗，三颗，so。然后后来下一个人哦，我们就看到有，我们就先去，就是我就先去扭小魔女的，然后扭到小魔女，就是扭出来是音符的，然后就觉得啊，好吧，没关系，就是我只扭一颗，因为那一颗两百块真的太贵了，然后我就想说，那没关系，我们远远看到有一个人在扭那一台三 D 哦，我们过去看，我们看他扭到什么。我们搞不好可以拿双子星跟他换，走，我们去看，然后就过去，然后看他扭，扭出来，弟弟，哈？如果你还单身的话，我会手机掉下来哦。到底那一台到底是什么？弟弟，哈？扭了下一颗，他扭出来是姐姐。这个时候问题来了，他愿不愿意跟我们换呢？我们就默默凑过去说：“不好意思，那个想请问，就是愿意跟我们换吗？就是我们这有帕恰狗，不好意思说我们有三颗弟弟，帕恰狗。”好啊，我本来就是第一个想要扭大耳狗，第二名是凯蒂猫，然后第三名就是帕夏狗。好，太好了，那我凯蒂猫给你换姐姐好了，谢谢。至少我有一对，不然真的三只弟弟真的很尴尬呢。然后他在犹豫要不要扭下一颗的时候，这个时候妈妈就说了，妈妈说，我不管，我要扭。然后妈妈又不信邪，就扭出来。终于是 Kitty， 终于毕业。但是那三颗弟弟呢？对，还在我家。对。但是总之。这故事就是这样。
我们真的再也不会扭重复的扭蛋，我再也不接受同一台重复扭两次，我再也不相信扭蛋机了。两只哭泣耳怎么办啦？两只哭泣耳，你要问我说团员谁喜欢哭泣耳啊？这里有人喜欢哭泣耳吗？哭泣耳。丢下台当礼物，送你一只哭泣耳。协寻，你要确定这台机器里面真的有哭泣耳以外扭蛋。我真的是人间不幸，现在左边还右边多，让我想一下。他脖子怎么了？我就喜欢他黑黑的、啊，真的吗？就喜欢他哦哦耶，安尼，好吧，哭泣了，对啊，哭泣了，哭泣了，你站好，哭泣了，哭泣了，连站都不会，我要这只哭泣了做什么？我倒要这只哭泣了做什么？哭泣啊！生气什么？哎、欸，不是，就算扭到帕恰狗也会开心的，帕恰狗蛮可爱的，然后布丁狗也很可爱，然后 Kitty 跟梅乐蒂都很可爱，可是就是人会来一个哭泣儿啊，到底是怎样？到底什么意思？什么意思？不是一个哭泣儿，是两个。对，哦，不要听这首。怎么会有？怎么会有听到 rumor 想转台的问题？然后再来。听到吐，真的听到吐。因为每天都要换位置，我真的要吐了。什么？三只弟弟登场了，不要哎、欸，三只弟弟来，不要。各位，最新情报，拿到三只弟弟来接你们了，三只弟弟。这个没有骗人了，这真的没有骗人，我真的要拿三只弟弟给你们看，你们一定要看到本人才会知道我有多难过。不知道该从哪里开始吐槽了，但是那只帕恰狗很可爱啦，就是换掉是有点可惜，但至少就是凑一对姐弟，比较不会觉得说哦，我到底有那么多弟弟要干嘛？对，是弟弟，它是甜点系列，就其实很可爱，它其实很可爱，你看。是甜点系列，我真的没有特别喜欢谁，就是这个我就没有特别喜欢谁，因为就只是妈妈想要 Kitty 这样，但还好她最后扭到，对，这可爱要除以三，愿不开心，你懂吗？我们开箱一下，开箱一只来看。这个是弟弟的盘子，对，我看起来像个盘子，就是这样。然后他是拿杯子蛋糕，他是拿杯子蛋糕，对，我看起来是像个盘子，而且我还有三个盘子，我发现我有三个盘子，
我真的太伤心。你看这里还有一只哦，这还有一只蓝蓝的，对，这只也是弟弟。不相信的话，我们就是打开来看一下。我们要确认里面是一颗蓝色的香菇头，对，是第二只。我真的到底要那么多只弟弟，到底要干嘛？很不开心哎、欸，我就想扭女人，然后就扭到一堆，扭到一堆三丽鸥男人，到底怎么回事啊？超上辈子蛋糕都是买，都是卖一串的。哦，这是 Kitty， 我就不开给你们看，这是妈妈的，我就不开给你们看。但是他是拿一个汤匙这样，很可爱。然后盘子上面就是有 Kitty 的这个代表的这个字。我真的要问天呢、欸，怎么会衰成这样呢？这颗是没有开的弟弟，因为从这里就看得出来它是蓝色的。所以我到底有几个弟弟？对，我真的有三只弟弟。现在还有两只哭泣了哦，好吗？现在我们开姐姐，姐姐我还没开过，姐姐应该也很可爱。我们放弃那堆弟弟进去，不要出来乱。不能，并不能保底。弟弟的怨念比哭泣的还高，哭泣的也很尴尬啊！我到底那么多哭泣的干嘛、啊？最近真的是疯了似的在扭扭蛋，到底怎么了？然后我指甲真的打不开，扭蛋到底是怎么了？来，各位观众，我们看到这个是粉头，我们就知道这个是一个姐姐。这个是双子星的姐姐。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打开包装纸之后呢，看到了一个盘子，对，就是跟我一样的盘子。有没有长得很像阿潘呢？对啊，看起来像个。看起来就像个盘子，然后姐姐很可爱，姐姐是睡在一个蛋糕上面，长这样，看得到妈咪的光吗？长这样，非常可爱。它就是两盘放在一起的话，其实是很可爱的画面。弟弟还会跌倒，其实是一个很可爱的画面，就是如果。姐弟俩放在一起的话，其实很可爱。对，这是一个甜点系列。嘿，先开箱，然后就是呢。成对很可爱，但三只弟弟不可爱，三只真的不需要。我还淡水了三只，气死我了。然后再来是，就是另外一个，就是妈妈今天原本是想要扭 Kitty 的系列，但是出来的不是 Kitty， 但是这个就没有生气，这个反倒是蛮开心的。这个系列是真的很可爱，然后我还蛮开心的。我有想问妈妈可不可以把它抢走，因为是真的很可爱，我也想把它摆起来看。先给你们看系列图，也是一样三丽哦，就是但是这个一颗60就比较可，就是比较便宜一点。它里面有耳狗、踏恰狗、跟小麦粉、跟 Kitty。跟这只兔兔，
对，这次的内容终于没有雷包了，终于没有雷包了，这次完全没有雷包哦。然后我扭到的第一颗是这个，是这只兔兔，超可爱的。它是吊饰，它是扁扁的吊饰，但是它可以坐着的样子，很可爱，超可爱的，一点一点。你真的讨厌哭泣了，不是哭泣了就不可爱啊，它就不可爱。扁扁系列超可爱的，超可爱。我扭到的第一颗是兔子，然后第二颗就是扭完两个哭泣了之后，然后就生气了，就决定要再回来扭这一台。因为我原本想扭哭泣的那台，是因为我想要扭美乐蒂。大家知道我比较喜欢美乐蒂，我超喜欢美乐蒂，蛮 Q 的，虽然我根本不知道他是谁。打不卡我的指甲，我的小刀刀去哪里？午后重茶维尼联名组，那个很贵啦，那个很贵耶。午后红茶不是动不动就在联名吗？扭到的第二颗是江江，是 Happy Love 喜欢的小麦粉精灵，我会把它埋在松烟第 N 棵树下，就是你自己去拿哦。小麦粉超可爱的，我还有看到另外，我还有看到那个有一台那个是，就是它只有小麦粉，就是它全四款，但是都是小麦粉。超可爱的小麦粉，我扭到小麦粉其实很开心，因为小麦粉真的是蛮可爱的。我一开始根本不知道小麦粉是谁，我是因为 Happy Love 换那个头贴，我才知道他叫小麦粉。很可爱，小麦粉，对，他到底什么生物？他就是小麦粉精灵。对，都要 get that， 就是这个是没有翻车的部分。一下，但是这个也是一个60块，这个是比较便宜的。对，好啦，听 rumor 可以，但听中文版就好。对，中文还没听腻，日文的已经听腻了，不要。对，我给的还是没有扭到 Kitty 的。现在60超级罕见哦，那哭泣儿也是一颗60，但还是很生气，还是很生气，就算他60，还是很生气。这样，没关系，我还是会把它摆出来看。我还在那边不回答。好啦，我想一下，我真的想一下。你们的左边吧。嗯。但是不要到最左边，这样，中间偏左，会有一手在中间，这样。不是 C， 轮不到。有一手会在中间一点的位置，这样，中间偏左，你们的中间偏左，这样。
经在问站位了。对啊。好的，我们把这堆蛋装进去。不用长途跋涉，辛苦了，辛苦了。然后我今天买了一些东西，我今天买了这个，不知道好不好吃的。这个ポッキーのあのこれ何だっけ？宮崎県の柚子。是柚子口味，我没有看过柚子口味的。我超喜欢吃柚子，所以我看到柚子口味我就一定会买，超惊喜的。不知道会不会好吃就是了。柚子哎，可是是柚子哎，柚子应该不会难吃到哪里去吧？柚子哎，不是。在生活百货看到，然后，还买了那个，你们知道圣香，福艺轩有在出这个，就是柠檬薄片，然后就是还有那种柠檬薄片饼干，然后我买了家庭号的，然后它就是有这种小袋装，我前两天上完鱼有发生一件事情。我们都忘记吃早餐，然后我们跳完之后都大贫血，所以我今天看到这个我就觉得，天哪，我要带这个下高雄，我一定要在车上吃饼干，不然我真的会昏倒，救命！不行哎，不能不吃东西哎，会死掉哎，是真的会死掉哎。没有集体晕眩就好，就晕饱，真的晕饱。我想我来吃吃看，然后就砸了。然后我们来吃吃看，这个柠檬薄片，应该是跟它原本的都差不多了，就是应该是蛮好吃的。就想说先开一包来看看。哎呦，它家庭号一袋是好几包哎。一包里面是四片，这个真的超好吃的，你们知道吗？你们知道福艺轩有在出这种饼干吗？香，印象中的一样好吃，很好吃。其实我们摩拉潘最近体重是45公斤，胖死了。盐酥鸡翅饼不知道，我一般的饼干都好好吃哦。我还买了这个，这是超迷你湿巾，这么小一包哎，因为我的包包很小，我很少再带湿巾，我通常都是去餐厅什么海底捞。然后我就会偷拿，我就会多拿好几包，然后放在身上，或者什么寿司啊，什么藏什么狼啊之类的，拿那个。自从就是一包只有一张的这样，就是以备不时之需。然后今天看到这个，我就决定，天啊，我一定要买。
out， 吃心很重要了。而且安卡他真的超小一包的，超可爱的吧？ルカ，珍しい。嗨，我在讲我买了，很可爱的。これ買った。很小的湿巾，超可爱的。不知道好不好用，是不知道好不好用。他写一包里面是八张哎。张，然后八包，然后这样是59块，如果我没记错。啊，晚安，拜拜。是不是很可爱？而且它有两种。我没有特别喜欢 Kitty， 但是它就是很小包，很实用的感觉，就买了。因为我包包真的很小啊，我如果带湿巾的话，我整个包重死。我也很意外。不知道好不好用，就是只看包装也蛮像饼干，对吧？我很像买了一堆零食，但不是，这是湿巾哦。很不愿意买大包包，大包包真的不好看呢、啊。谢谢冰糖。可不可的人怒欧人，好好，你要不要考虑实用性？那个就很实用啊，你看这个蓝色的这个就很实用，超实用的。冬瓜奶，我从小学的时候就是刚开始流行冬瓜奶茶，那时候开始我就一直很喜欢喝冬瓜奶，然后就觉得可不可超好喝。我喜欢喝红茶洋行跟可不可的。Hello， 以前高中的时候都是喝附近一家很有名的饮料店。我想高中附近有一家饮料店，就是很便宜很有名，就是还要抽号码牌哦，然后不是连锁的店，然后就是好像只要查高，我们高中好像就是通常都会推荐那家饮料店，然后我就是以前放学都一定会去买一杯，然后买他旁边的鸡蛋糕吃。红糖洋行真的很有古早味，对吧？我超喜欢喝红糖洋行的，就是它很便宜啊。冬瓜鲜奶超赞的，差不多了。而且可不可白玉珍珠很好吃，我都会喝冷露欧蕾加珍珠。我今天没有加珍珠，因为我昨天还前天已经喝了一杯那个913了。我跟你讲，布丁都会推我喝一些名字很奇怪的奶茶，什么意思？他都推我喝一些名字很奇怪，他推我喝一个什么
以梦红茶，然后前两天跟我说九一三很好喝，你们大家说什么咒语？他说你怎么会没喝过？不知道，他都喜欢喝一些名字很奇怪的奶茶。九一三很好喝，对啊，哎，我喝了九一三之后，天哪，九一三惊为天人呢。奶茶奶茶没有，可不可以？我是喝春芽冷露，春芽冷露也很好喝，熟成冷露也很好喝。惊为天人是广告词吗？才不是，这是双加日期令你们。对啊，哎，我们很久没有一起出去表演，好开心哦！就是我们都在讲说，希望就是还是就是现在还是未知数，但是真的很希望这次可以多一点小唱。就是我们都好怀念那个武吼那时候，就是一直一直跑小唱的感觉，就是该怎么讲？比较有在宣传的感觉吗？比较有物理在往外推的感觉，就是虽然不晓得成效怎么样，可是就是校唱第一个就是你们也看得到，然后又比较可以让村外人知道，就是感觉真的有在宣传的感觉吧。就是因为你跑通告的话，其实会因为一个电视通告，然后入坑的人其实超少的，可是就是毕竟我们的魅力就是现场表演嘛，所以其实我还蛮期待，就是也很怀念，就是当初大家一起在跑校唱的那个感觉，很青春欸，就是我们真的去了很多很多地方欸，很开心那时候。而且我们就说，如果是这首歌去跑校唱的话，一定超厉害的，因为感觉就是这首也不需要什么抠嘛，可是就很厉害，不知道为什么看起来就很厉害的，真的好想要校唱哦，好怀念大家一起坐在那个箱型车然后聊天的感觉。现在学校已经没什么限制了。我们好怀念，我们最近都在讲，我们好怀念当年，觉得那时候的宣传方式是我们最喜欢的。虽然真的很累很累，可能我今天跑完高雄，我明天又要跑台南什么的，可是真的很开心啊，因为台下真的是很热烈。可是就是。方针不一样了吧，我觉得方针不一样的感觉，你们也知道就中间经历的时候，所以就是感觉好像是方针的不同这样。想要那种充实的感觉，你知道吗？就算没有手指爱心也玩得很开心。他们也记得要给我翻小好，跟你们当天来回都有过很热血，真的超越手指爱心的价值，是的，那是超越手指爱心的价值。而且那时候很热血，那时候就是回来之后然后都好玩。我们就是刚好在聊这个事情，就是我们前两天就是吃完通告之后，我们就一起去吃，就是我跟刘雨欣跟林雨一起吃前都，然后想起当年真的都是这样，就是我们当年真的是一起校唱完，然后很晚很晚才到台北，
然后那个时候就是林雨欣每次都会说她想吃前都的冰淇淋，然后我们就会一堆人很疯的一天半夜跑去吃前都，这样很怀念呢，好怀念呢，那是一个回忆，你知道吗？对，他想吃那个冰淇淋，他觉得那冰淇淋像蛋卷冰淇淋。前都不只吃一次，吃很多次吧，很多次吧。对，那时候一直在吃宵夜。市民大道，我们不一定是去那家，这样。挤双起灵那个挤的那个，很怀念啊。也不知道是不是 corona 关系，就觉得好像在那周就很少那种什么下班之后大家一起去吃宵夜这种事情，好像也没有忙成那样，你知道吗？就是哇，觉得好像少了很多那个工作后的交际的那种感觉，你懂吗？那种工作后大家一起碰的那种感觉真的是很棒。不过机会算是哈哈，哪家他怎么了？太开心了吧！烧烤没蔬菜看起来很快乐，说耶！对啊，就很少有宵夜场。你要多社交一点，我社交懒惰，不要这样。我很懒惰，不要这样。我就会像现在这样，就是我还愿意揪大家去看电影，我觉得我已经很努力，你知道吗？不要这样，我努力了。我真的，你们不要这样，你们一定也是到了一个年纪之后就这样了吧？就是懒惰啊，那个就是一种懒惰，因为真的，你大学的时候一定都会跟朋友什么，我大学我也会跟朋友各种冲，但是你知道，就是离开大学的时候，那个热情就开始慢慢的。没关系，没关系。这局能约出去一定很厉害。你说我跟同学吗？我之前是想说周三去的时候，我一想说，我是不是应该要给他送个什么，给他送个什么慰问？天哪！但是我又不知道他家住哪，笑死。我知道他好像一个人住，但我不知道他住哪。突然间，不对啊，他住哪？越长大越社恐，我也没有社恐，那么就是懒，就是懒而已，你知道吗？就送一只酷企鹅，安冰箱就是可乐。我告诉你，不熟抓到不是，这就是懒，直接问住哪里不就好了？这就是懒。这就是懒惰，你知道我懒惰在哪里？懒惰在这里，懒惰。对，没有社恐，我也没有到边缘什么的，就是你们也知道，就是懒嘛。我也没有说跟谁聊不来还是怎样，就是懒嘛。我不是有一阵子还在直播上面，然后跟我们讨论的就是我不知道怎么融入大家嘛，好久以前，是什么三年还四年前是不是？然后我边缘吗？感觉被背叛了，我有点，我没有编，好不好？我没有编，就是跟蔡依柔会约我出去，但是他后来不揪，因为我都睡到下午。
他约我晚上，我还在睡觉。编才是成人，不会啊，我真的觉得还好。变态设定消失，我真的觉得还好哎、欸。我就懒，真的很懒。哎，揪团员看棒球吧。哎，有啦，是有团员跟我说可以揪他去看棒球，但通常都我哥会先揪我，然后我就会觉得说，那我如果揪团员的话，我把我哥尴尬，或者说什么就是心中后我会对其他团员来说很远什么东西，然后就会懒。我想想之后，我就觉得好懒哦，算了。你知道就是不是，而且我会在那边挑应援，你知道那个就是很羞耻，你知道吗？可是我会约我大学同学去啊，因为我知道我会挑应援。怎么我很适合揪零一？我之前揪他去鬼灭展，你知道他跟我说什么？他跟我说。科教馆很远呢、欸，他才懒吧。确实很远，他不是回我别，他只有回我科教馆很远呢、欸。人外有人，哇，正牌懒，他不意外吧？对，我也是没有意外。这么懒啊。新北啦，新北去士林就是远，好不好？我们都不知道你住哪，我的新北过去就是很远，这样好不好？那是台北市，这样新北市过去台北市很远。对，我很适合二次会。通常人家吃完饭之后问我要不要刷汤，我都会说 OK， 因为我已经出门了。不然就是我跟你讲怎么约，我很好约，就是那种下班后很好约，因为下班后就是哦，我就是没事这样，哦，我已经出门了，就算了这样。对，既然出门了就无所谓，既然出门了去哪里都无所谓，就是。只有出门这件事情非常困难，这样走出门这件事情很难，这样。就像我上次大学同学，就是他们上次约说要去吃藏寿司，要去抽那个小丸子，然后那天原本是就是我们四周年要彩排，但是后来不取消了吗？然后我其实那天我就整天都没事，然后后来你知道我整天去哪里吗？我整天去读书了，你知道为什么我不就是对我懒得去台北吃寿司，对我懒得去台北就为了吃一张寿司，对我懒。我朋友又问我啊，他说哎、欸、你听说你们取消你要来吗？我说我好懒，不要累。可是对他们来说，哎、欸，他们从基隆来新北超远，所以他我们很难约哦，懒，两边都懒。
想不想一起藏寿司？我们要不要一起去藏寿司？很难约好不好？我要约吗？他约看棒球的时候，他们就一直说：“哎，很远很远。呵呵”我知道很远。但没办法，我跟你讲，每个棒球场都超远，我没有办法。那个邦邦的已经是我认为通车最方便的了，他至少离捷运站很近，好不好？也不近，但他至少在一个比较好通车的地方。不然你要去天母吗？还是可以啊，走到天母啊，你约我去啊。不会，我会跟他说我很懒，我懒去。对，我们都很懒。但是你如果线上要揪打麻将，很快，很快。以前就这样啊，以前就这样啊。好像很远呢，还在写，好远哦。我和我去桃园一定做爱耶，哼，还是做爱耶。你要再吃一包吗？没有，吃这一包就好。我在想10月2号，好犹豫哦，要不要去啊？又来了来了，又是一个懒惰，又是一个懒惰，来了又来了，懒惰。会这么懒惰？10月1号回程就直奔吧？什么？什么？住在星光球场吗？哎、欸，那附近有网咖可以住吗？阿贝上开球那场，进来就挺懒惰，真的，真的是个懒惰的人。他唱红很麻烦呢、欸，又来。
住外面也好麻烦哦。花店的人都要住外面，就是你还要带化妆品，还要带保养品什么的，真是麻烦死。怎么会这么怕麻烦呢？哎，对了，跟你们炫耀一个，我拿到这个了，完全娱乐水水耶，超可爱的，超可爱的，我都不知道完全娱乐这个，我完全娱乐水水耶，我好开心哦，哇，我有玩鱼水水耶，这就跟那个，这应该就跟 MS 的那个一样吧 ，MS 的卫生纸一样 ，Music Station 的那个卫生纸一样。很值得哎、欸，好开心哦、喔！是玩鱼水水耶、欸。对啊对啊，跟 Music Station 拿到电子盒一样，好开心哦、喔！哇，是玩鱼水水，我应该多拿个两瓶的。不是，品名是库之泉竹炭水。可是好开心哦，是玩鱼水水哎。啊，对，说到幸福水水，我没有看过去年的水水哎，是我的问题吗？为什么会没有看过去年的水水？去年生日会的水水瓶盖是什么？我怎么会没有？我的房间竟然没有放这一瓶水水哎，我房间竟然缺了这一瓶水水哎。现在是不是也拿不到了？我天哪！黑色的，去年是黑色的、哦，去年是黑色的，原来去年是黑色的、哦，哇，忘记了。因为我们现在在讨论今年要用什么颜色。真的、哦，去年真的是黑的吗？等等，先问，去年真的是黑的吗？去年是黑的、喔，你的是白的，哈，不要骗我，到底是什么颜色？是白的是吗？去年是白的是吗？我等你们看，我在讨论要什么颜色。我的是绿的，怎么回事？不行，土豆的话我不相信，没有白的，好。好的，理解。我再跟他们聊，再跟他们讨论。在计划咯。嗯，我这一场是我们已经想好要表演什么了，只是不知道有没有时间筹备，应该是挤得出时间的。我只能说我的十一月又要很忙碌了。啊！我怎么每一年十一月都这么忙啊？不是通常应该生日在休假吗？我现在已知的十一月行程非常复杂，非常头痛。偶像生日不都是很忙的吗？生日当天也要上班，只能透露到这边。能忙不好吗？就是
当你前一天以为可以跟朋友约生日，然后后一天发现不行了。也想跟朋友过啊，你知道吗？就是还是会想要挤出一点时间跟朋友过，但是发现好像完全挤不出来，好像是生日的忙是见得到面的忙吗？嗯嗯哦嗯哦嗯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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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好像撞琴，我生日你可以撞什么琴？是啊，很生气，我生日你还要跟人家撞琴，太生气了，本哥。不知道哎，再看看吧。不好吧，不好吧，那反正我不想那个人。好好笑哦，可以聊的好像差不多就这样。有要拍什么 Reels 吗？真是应该烦恼，看看怎么赶场。我还不晓得，我还不能透露太多，好不好？我还不能透露任何东西，就是我能透露到这里已经是很厉害了，能透露到这里已经很厉害了。其他先不要为难我。啊，说夜吧，说夜吧，平常圣诞梯都是几号开卖啊？大不了去挑玻璃街。那个什么，对啊，通常
通常都是几号开始啊？前一个月的一号，所以有可能十月一号就开始卖是吗？是吗？是吗？是这么刺激的吗？十月一号，可是，如果撞了礼拜六、礼拜天会往后吗？我想知道的是这个，就是，所以是你们觉得会是十月一号，还是会是十月三号这样？不会，就一样都会是一号是吗？不管六日就一定都会是一号，好。我会记得宣传，好，我会记得宣传，好，我会记得宣传，好，我十月一号就穿圣诞 T， 好，我十月一号就穿圣诞 T 给你们看，超凶，好，我穿给你们看，马上穿给你们看，好，现场穿给你们看，好，我会带在身上，好不好？哎，对啊，哎，那天不是就有八个人，我叫那八个人帮我拍宣传，可以了吧？我叫那八个人帮我穿可以了吧？不是七个人，对不起，加我是八个。我叫七个成员帮我宣传可以了吧？是不是很聪明？我带在身上，然后加我们宣传，是不是很棒？是不是很聪明？现成的。还有主持人，对，有八个人。太会了吧，然后全部拍完之后，然后我就穿着那件，然后如果有彩排什么的，就是可能就可以穿私服，他们就会看到他本人，然后就要买好吗？就要买就要买，所以要吼要买哦，要买哦，这件我很喜欢啊，热腾腾，直接八个妈都任你挑，赞欸，没有不买理由吧，没有了吧，这个要买了吧，饭拍都是你的圣诞 T， 可怕，赚烂了，赚烂了，阿凡身上那件什么那个，哎，那个是不是有点好看？那件是哪里的？那是他今年的圣诞 T， 赚烂了，免费宣传。是这样吗？啊，要拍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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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突然开始走架，突然开始走路。甩甩滴答男孩。完美的身材，会吗？这我应该可以。所以你左边还右边多，大家的中间偏左。大家的中间偏左，对，你们的中间偏左，这样。有什么可以跳舞？是这个吗？
听到我知道这首歌，我知道这首歌好像是因为莱恩，好帅哟、哦，找一下，好帅哟、哦，怎么跳啊？莱恩会跳啊，我找莱恩给你们看。莱恩的账号是什么？莱恩，你们知道我在说哪个莱恩吗？那个，尤尼莱恩，莱恩呢？莱恩都会跳。杰伦咬有什么？有人在听，现在还有人在跳叮叮当当吗？可是叮叮当当很多人跳过嘞。真的假的？大家都还在叮叮当当哦。大家都在叮叮哦，叮叮当当，叮叮当当叮。哎，我这那一开始是原子足揪我们跳的，然后后来就是他揪我们跳的那天，他好像有事先走，然后后来他就跟那个浪动大家一起拍了，哎呦，我就没有跳到，我就没有跳到叮叮当当。这炫民族风是什么东西？这是一首流量密码歌曲。头发甩一甩，开始布阵了，没错，那个 Pyreos 的布阵。要三八一点，没有问题，我最会三八了，不是。这个三八，这个我最会。找一个好看的滤镜。
吗？没有问题，马上来，猜猜看。哦，他怎么没有？他为什么没有？他没有计时到，他没有计时到，不开心。太霸气，太霸气，换一个滤镜。再拍一次是吗？很严格耶。很严格呢。好像太亮。很难耶，怎么很单单？不行，我有藕包，我有藕包，我发现我有藕包，各位，我有藕包，我远离你们拍，不行。我要远离你们，我要到一个没有人看得见的地方，我才不会有藕包。
像可以，好像蛮三八的。再有欧巴还不边缘了。我用这个，我拍这个，觉得灯好像要蓝一点比较好看，还是橘一点？完全冷光吗？不是，一点暖光，点好。应该六十秒应该够长吧，应该就是六十秒吧。副歌这种东西，这个是不是三分？九十呢？又可以的，啊，刚刚那一次是怎样？
次好了。感觉可以放远一点。好像可以耶。
你说换一套可爱的衣服，你是说比较像你 Blue Gloss 的衣服？他有这种衣服吗？そんな可愛い服持ってる？持ってるかな？着替えか。めんどくさいけど、いけてるかも。持ってるかな？どうしようかな。ね、みんなね、ちょっとごめんね、ちょっとトイレに行きたいです。这种时候不要播广告，这种时候不要播广告，想上厕所说不要播广告。好，那我换这个试试看。
着替えました。着替えました。ちょっと夏っぽいな夏っぽいなトップスを着替えました。これの後ろはこんな感じになっております。いや、应该说这件就是有两种穿法吧。但是これはね、さすがにね、踊るなら、いや踊るならこれ使えなくちゃな、ならないね。这个一定要贴，就是会漏。这件就是缺点就是在这里。那个领口是百分之百会漏掉，所以我要去旁边处理一下。流了汗就贴不起来，尴尬。双面胶です。みんなアイドルはこんなものです。就是当你的衣服快要露出来的时候，就是别针跟双面胶です。嫌すぎ。自己打死。これはね、普段にね、就是会搭一些蓝色的饰品，但那些饰品就是很不幸的，就是都交去公司了。至于原因就大家先不要问，这样大概只有这种东西
比较搭是吗？不是拍肚子，就是敲打自己的淑女偶像。アクセサリー。アクセサリーはアクセサリー。アクセサリー。アクセサリー。アクセサリーはこういうのしかいないよね。ダブルやつ。ダブルやつ。見たことあるやつ。こんな感じ？カチューシャとかつけてみようかな。これ？え、これ？これとこれ？どっちでもいいんですけど。どっちでもいいですけど。これ長いやつ。有差哦，一条是西装，这一条就是ただの紧身裤です。腰太短，对啊，这件是低腰的，然后另外一件是高腰的。自备打歌服。頑張りたいと思います。調整しますね。
ど。いいはいいっすけど。いいっすけど、あー、我知道為什麼存不起來了。我想为什么存不起来？因为我的容量满了，超烂，原因超烂。拜托，お願いします。携帯お願いいたします。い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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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お願いしますよ。どうか。マジでお願いしますわ。どうしよう、何が消した方がいいのかな。何も消したくないね。どうしよう、これ很想存下来ですね。どうしよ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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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どうしよう。あったあったあった、やった、うわやった、うわやった、わあ嬉しい嬉しい嬉しい、よかったですね、よかったよかったよかった、よかった、マジでよかった。
对，都洗了，因为还要拍什么吗？还要想看我跳什么吗？先把酷酷放回来，甩一甩滴答男孩。那位先 rumor 的影片如何 ？rumor， 像是。我不推荐在家里跳入门，我怕会直接把大家吵死。看来删影片了，真的，真的是很多东西，真的是我手机真的是再也塞不下，再也塞不下。应该顶多再录个一支影片吧。先换回短裤了，嘿嘿。短裤比较自在一点，不然就录那个。手机没有容量的话，跟 iCloud 没有关系吧？我练练看。我不知道镜头上看起来怎么样。是好了，感觉一开始卡卡的。把须须收回去了。
观众看不懂，观众直接不懂你在坚持什么。不行，我跟你讲，这种人就这样，不行，就是不行。还不行吗？还在叼？不行。好卡！啊，一开始很卡，为什么？我想一下，还是我去看一下原曲，为什么我总觉得我好像少一个动作 ？After like， 要广告。什么？好，没关系，再来一次。
长了，难怪难怪没跳完，笑死！야아닌데아닌같아存不下了，啊！又存不下了，啊！又存不起来了，啊！又存不起来了，这好像是啊！又存不起来，啊！真的删掉一些东西了，我平常都没有在整理。对，哇，再不删东西呀、啊，就是要再不删东西呀、啊，再舍不得删东西呀、啊。再不删东西呀、啊，我。分享上礼拜，欸，不是上礼拜，哪一天，反正就是某一天，因为我要报名日检，然后我没有要出去拍的意思，我想我自己拍就好，于是我就在，于是我就请学姐帮我拍，然后就她说这样子的证件照，对，我自己拍证件照，救命，超好笑，我自己拍证件照，是不是很棒？是很棒，我自己拍证件照，各位，我优秀的。
哇。我真的是摘不删东西啊。我一直不删东西啊，我现在整个什么都放不下，真的天啊，我的天啊，我的天啊。Hello， 九月新主播，你好啊，行，这样我就存得下。存好了是吗？存起来是吗？可以存了是吗？存起来了，哇，是吗？没有，没有存起来，对不起。无法储存，不行，我刚刚删了很多东西了，不行，你要让我存呢、欸。你要让我存欸，不可以这样不给我存欸，我都删那么多东西了，你这样子不给我存，你良心过意的去，这个手机你良心过意的去，不可以这样耶，你做人不可以这样，你知道吗？真的，我跟你讲，做人不可以这样，真的。想要下班呢、欸，他可不可以让我下班？他让我存起来，我才可以下班呀，不对。早知道就不要录那么多阿奇了，我手机里面都是阿奇欺负别人的影片。早就不要录阿奇了，奇怪，都是阿奇啦。叫什么？我去逛展，然后一堆眼皮的照片。好啦，对不起啊，眼皮就应该要删掉，对不对？就我在那边累，对啊，自己在那不删照片，还怪别人。哦哟，让我存一下嘛。堂哥应该也有吧？有啊，都在拍堂哥啊！我有，早知道不要拍他们了。真的存不起来耶，怎么办呢？怎么办呢？这时候怎么办呢？这时候就是要去看 iPhone 储存空间，要看到底现在到底什么东西在雷，一定就是我相簿在雷。我相簿超满的，完蛋了，就是我相簿在雷。
我是不是可以把生写的都丢到电脑里面？美图秀秀4.28GB，我先把美图秀秀卸载。可是我晚一点就要用到啦。没关系，它有4G 嘛，我先把它删了再说，好不好？我先把它4G再，我先把它删掉再说，我先把它删掉，这样我就可以存影片。然后我等下再把我其他东西就先掉到电脑里面，然后我再说，就是再说，好不好？再说，对，对，我原本以为今天我是要整理衣柜，就没有想到今天要先整理手机。没错，就马上就要被，马上就要用了，还要被牺牲。没错。这是牺牲品。牺牲品。那我存影片嘛。你根本不秀秀我，我空间还有算给你存。好呀，我刚刚跳的不错呢。不是很好看，然后他不给我存，那我存一下嘛，到底有没有存成功？啊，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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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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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我们就有库存了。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会跳，我最近没事就是学舞，你知道吗？什么都学，这样。好的，没有问题。
没有问题，终于存起来，我好开心哦。好的，等下下播就是马上就来整理我的库存。太突发状况了吧，这个库存这个谁料得到，对不对？但是我的电脑搞不好也很慢。外资硬碟一颗多少钱？先问这个是不是快一点？外资硬碟一颗多少钱？是不是先问这个比较快？都没整理没啊？不整理的。我想要留起来，以后都是回忆啊。这个空间只剩这个房间了，糟咯，现在很便宜啦，买下去，什么意思？现在为什么很便宜？那之前不便宜是吗？现在为什么便宜？说说说。之前很贵，等一下，是之前还没有很多人在用是吗？之前我不需要，对，我真的不需要啊，我现在需要了，我现在还真的需要了，甩一甩一大男孩，完美的身材，要我多帅有多帅。因为挖矿逐渐没落，记忆体颗粒场大跌，这是什么？糟，透露我无知。糟，在说什么？好的。对，今天好像也没有干嘛，就是差不多就这样。就是我就是想要，就是赶这个进度。真的是太缺库存了。Yes。简言之，硬碟便宜。好。可以，最近手指爱心快要进来了。手指爱心快要进来了。就等手指爱心进来好不好？手指爱心进来到底要做多少事情？我想这是手指爱心进来要做多少事情，就是我眼镜真的度数不够了，我要先去配眼镜。不管怎么样，我要先配眼镜。跟未来的你先借一下，什么意思？还好啦，我 C 槽、D 槽、E 槽加起来还有个300多G， 这应该还算够用吗？应该还算够用吧？算吧，吧。算吧，算够用吧，300多G 还够用吧，可以吧？比手机还多了。我都是觉得我反正丢进电脑里，我一天就会来归档，然后就没有，我就没有再归档，没有再归档，谁给你归？
其实没有在归档，就越积越多，对。好的，我们今天差不多就先播到这里，然后后面我就来整理我的库存，然后明天就是一整天的 off days， 大家我们就礼拜六高雄见，高雄，好开心，礼拜六，今天好早。对，今天好早。那你要想，我等下下播之后做完这些事情，然后才洗澡睡觉，其实也很晚了。好好充个电也。对啊，我明天要好好休息，养精蓄锐。然后礼拜六，希望一切都会顺利。可能明天还要再找个时间复习一下礼拜六要表演的东西吧。像八人版真的是很少耶，很难得会有八人版的表演耶，八人版真的是，我要想一下哦，对，加油练习的。看不到人，听说社长会直播，我们就礼拜六见啦，该不会这单都是八人版了吧？没有，我跟你们讲，我们练了很多种版本。我们这次就是因为也不知道到底人家会需要几个人，所以我们就练了，我们有六人、八人、十人、十二人，对吧？好像有十二。还是十跟十二好像都有，十跟十二，然后再来就十八这样。我们这对，还有三人的，对。到底是多少版？救命！好像有三六八十十二十八。当然撸猫的人跳就是累死这样。我们每一单都会先排这个啊，都会先排就是各种版本这样。十二不如全上，就是看人家要多少，跟那个舞台多大，你知道吗？因为十八还是有差，十八全上那个是真的是要很大很大很大才塞下哦。就是要跟我们平常练舞教室一样大，因为平常我们在公司啊，那个练舞室塞十八人，基本上没有办法移动，你知道吗？完全没办法移动。但是十二就还可以动，这样。三人是什么风音乐之类，有可能，就是因为人家不一定，就是人家请你三人去，他也不一定会叫你要表演，这样。就是我们都是先背起来，这样，然后背着之后，然后你就是看这次是几人版，然后你要跳。就是你要跳怎么样的走位，这样。然后像我就是前两天那个玩鱼，就跳六人吧，这样。所以我反正就是我就是要一直换位置，这样，就是要一直换位置。这礼拜六舞台应该比去年的大吧？这礼拜六舞台，听说就是塞得下八个人，这样。听说好像就是没有办法再加人。所以才八个这样，听说真的就是八个，然后就是好像就是没有办法再塞了，所以才是八个这个数字这样。不然通常我们出去商演，不觉得就是不会是这个神奇数字吗？对啊，那三家在板上没办法移动啊，就是我们连走位都没有。可是 Luma 有很多走位。所以不可能说就是舞台，反正就舞台大小需求会更大这样，那舞台也就办在一条路上，反正就听说是这样。听说原本好像主办方想要更多人，但是听说那个舞台就是塞不下。
听了一下舞台评述，好像就放弃了这样。可是我跟你讲，我前两天我跳过六人了，我觉得六人会往生。六人好累哦，六人就是你跳完第一趴，然后第二趴、第三趴、第四趴，然后你就一直在唱歌，一直在唱歌，然后没有停下过。你可能跳别的版本，就是你可能还可以去旁边，然后蹲下休息一下。不是才过多久而已，然后你可以在那边休息一个八拍，然后起来。没有六人版没有这种事情，就是一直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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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一直走，一直走，然后一直跳，一直跳，一直跳，一直跳。六人一样，不然我不会太大，很忙哎，超忙，救命！对，主要这是舞台塞不下，这就是个舞台塞不下的问题。人家是出了很大的诚意，想要多请一些人，无奈这个人真的是没多啦，有些事情真的是没多啦。庙会。哦，那个是庙会吗？我其实没有概念呢。我顺便用电脑小小整理一下这些东西。有些东西真的是可以删掉。一个一个整理，对啊，想要多请一些人也是很有心，人家也是很有心，想要多请一些人，但是就塞不下，仕方ないですね。万年界的赞助商很酷，酷。听起来是真的蛮酷的，庙会是怎么回事？哇，光这个就要移很久。我跟你说，为什么今年这个手机容量用那么快？因为我进一次球场就一直在拍照啊，进球场就一直在拍啦啦队啊，我手机里面都是秀秀子。我说要进场，然后我知道就是啦啦队几局休息，然后我还特地那个时候，然后就是刚好我要去上厕所，然后我就说，对，就是现在好像啦啦队要去休息，好像啦啦队要去休息，然后就拿手机，然后就在那个本后这样子，然后等着，然后按录影，然后就秀秀子，很可爱，我觉得就是该怎么讲，就是你如果要说我喜欢谁的舞风的话，我觉得维新很就是 FA 里面的话，就是维新的舞风很像偶像，所以就是我还蛮喜欢看他跳舞的。근데 demo 就是呢，秀秀子就是他，虽然其实真的是没出什么力，但是你看到秀秀子跳舞，你就是觉得赏心悦目。对，我就是直接讲，对，就是很赏心悦目，就是很漂亮，对，他就是做什么动作好像都很优雅这样，对，他真的是自带气场，他真的是自带气场那种人。我很喜欢慈妹，但是其实慈妹跳舞也不错，就是没有像秀秀子那么小力，但秀秀子就是真的就是很秀气这样，然后你看她跳舞就是还蛮真的是很漂亮，对，不是蛮漂亮，就是超漂亮。的练舞的那个资料夹去哪？我有一个专门贴练舞的资料夹，
我的资料夹不知道去哪。宣传万里蟹，结果等一下聊着聊着聊两点了，我觉得有可能。不行啦，我真的要下播，我真的先下播。我那会搞更晚，我来专心做一些事情，然后专心写，专心弄一弄，赶快下班，赶快要睡觉这样。好，今天第十五名是嘉阳，谢谢嘉阳。第十四名是阿基拉，谢谢阿基拉。第十三名是柯基玉，谢柯基玉。然后第十二名是建谷，谢谢建谷。第十一名是瑞龙，谢谢瑞龙。第十名是白眼商，谢谢白眼商，最近都有来，阿里嘎多。然后第九名是阿成，谢谢阿成。第八名是米酒，谢谢米酒。第七名 AB 回来，谢谢 AB 回来。第六名中影，谢谢中影。第五名是卢卡，谢谢卢卡。呜，乌里西，乌里西。然后第四名是 Direct， 谢谢 Direct。第三名是 Happy Love， 谢谢 Happy Love。第二名是 Andy D， 谢谢 Andy D。第一名是 Martin， 谢谢 Martin。はい、こんな感じですね。我最近也要稍微规划一下，就是今年生日有没有想要做什么企划之类，就是除了上班啊，除了生日会以外，有没有什么想做的事情，然后开始思考一下这样。对，阿崔开播了哈，阿崔哈哈，哎，说到阿崔，我这样要讲，就是明明我标的是 juicy， 我当初明明就是标 juicy 啊，为什么是阿崔来追踪我？就是为什么连阿崔都跑来追踪我啊？就是啥？为啥？哈？我说哈？而且阿崔就是几乎每一个就是我每一个贴文他都会按赞。我说哈？阿崔？崔？就是这几天就是王拔开了 IG， 然后原本很想追，但我后来想想，就是我还是决定就是先不要追球员的 IG， 这样就是我觉得还是要有个界限在吧。就是当初也不是，就是也不是我去戳 Juicy 或阿崔追踪的，就是人家追了，所以我就是会追，就是这是一种礼貌。但是我觉得如果主动去追球员的话，其实好像会有一点尴尬，我觉得会有点小尴尬，就是有点太迷妹，你知道吗？就是这个东西我可以私底下，就有点像 JO1， 就是我觉得这就有点像在追男偶像一样，就是好像我不太能这么明显，你知道吗？不太能那么明显这样。我觉得自己要拉一下界限啦，不是说这不行，但是我觉得还是拉一下，就是这种地方还是拉一下界限，因为毕竟工作上其实没有什么交集这样。如果说我可能哪一天真的就是跟帮帮球团有合作，然后就是跟球员有交集的话，哦，那 OK。但是我觉得，如果我这样主动去追踪球员的话，第一个是就是，我觉得我是怕有些粉丝可能会在意，这样，就是不知情的粉丝，我觉得就是怕你们会在意这样。那我就觉得就是我在自己抓这个界限，也没有说真的有这种界限在啦，我自己抓的界限。觉得啦，公众人物还是要有点界限在，因为就是你看我们就是，如果我今天追踪的是女偶像的话，其实不会怎么样啊。当然大家都心里不会觉得怎么样，可是如果我今天追的是男偶像，就像我如果用我的官帐，然后我去追踪 JO1， 是不是感觉怪怪的？是不是怪怪的？我还是会抓一些东西啦，可是界限我还是自己会抓。对不对？可是如果说今天是人家来追踪我，那我回追踪这个是一种礼貌，
因为人家也是，因为人家也是公众人物，人家愿意戳我一个追踪，我也是要表示这个感谢，我必须要追踪回去嘛，对不对？那人家如果就是因为毕竟人家就是生理男啊，生理男啊，他没有来追踪我的话，我工作上也跟他没有交集，我不能直接追踪，这样，我觉得啦。我自己觉得啦，就是公众人物上还是要拉一些就是界限这样。我不会追踪男偶像啊，我不会直接用那个，不会直接用官帐追男偶像，但是我有一个账号是专门追偶像的，这样可以吗？我是有开一个，我有开一个账号专门追的偶像，这样可以吗？这是真的，这是 real， 我真的有开一个账号专门在追踪偶像，各种戳那种 JO 啊，然后韩团啊，然后台湾啊，什么就是各种就是偶像这样。可是那个都没有 po 任何东西，那个就是专门点赞机器，我这个。无情的点赞机器，你知道吗？每天打开就是哦 ，Orbi 要出新专了，哦 ，JO 要出新专了，哦 ，JO 在开直播，然后用那个账号进去看，不然哎、欸，拜托我这样太尴尬了吧？就是我若用观众进去看 JO 直播，太尴尬了吧？留言吵架里面就有你，没有，那种账号通常就是什么都没有，真的就是零，连头贴都没有的那种，谁知道是我？然后名字乱取这样。幸好还是正常的，哈罗，不正常这样，真的很多东西要整理，太无情了，史潘利。什么都没有账号，最适合拿来吵架，说被检举我也不怕，这样吗？我找到拍生血那个月的，拍生血几月？我要直接针对那个月去找比较快，因为太多 rumor 的照片，当初真的是太多 rumor 的照片没办法发，这个要清掉。七月也很多可以清的东西。其实就思雅毕业演唱会就很多照片，现在整天抱在追星上，我懂，没事，好了，我要认真忙喽。今天就先开到这里，我们星期六见，礼拜六见。跟大家说一个超级没有用的情报，在下播前，我这里有凹坑，超奇怪的地方。礼拜六见，礼拜六大家可以见证一下我最近皮肤顾得非常好这件事情，就是阿潘真的是，25岁还是可以很美丽。好烦哦，好啦，希望崩图不要太多，想要直拍的是开始许愿，想要直拍的是可以啦，水当当，水当当呢，礼拜六可以见识一下增加的体脂啊，体脂啊，晕，好啦，我要下播咯。
让我们互道一声晚安。哎，真的很久没有唱晚安曲。明天要读书了，加油的，大家拜拜。明天不会见，拜拜。